今天发现个好地方，就叫那个桥墩的位置啊。如果能注意的话，可不可以给我留个红心啊？可以。好，等一下，压个手势，准备，要激动哦。稳住哦。嗯。这可是真正的音调哦。准备，拉口，顶着点，别激动，哎，测个线，抖一下。漂亮，祝愿。我去，漂亮！这机遇不小。收机加关注哦。哇塞！稍后直播间不见不散哦。漂亮。野生大白。